要妨碍我。谢谢七千白鸦的情书。这不点燃有点随意了。游走于刀尖之上。真是可恶，你在这里不可能抓得到。Q 闪拉刀，只有傻瓜才会为荣誉而献身。活不长了，有点难贴他的脸，说实话，高兴不了。不要妨碍我。处可藏，游走于刀尖之上。打一下去哪里？不行，这烧太难抓了。An enemy has been slain. 只有傻瓜才会为荣誉而献身。坏，能走吗？换一个呀。
不长了。享受钢铁滋味。有点伤害啊，这 Q。没有机会了。An enemy has been slain。搞小动作，破败王。还有闪。不、哦、吓死，差点交代了。终章回家了，无处可藏。哎，还是不可以打一下。强，一个大德的，对我来说毫无用。先拉开吧。快，我死了。Q 到，这波应该直接论的。这 Q 斩杀好高啊！我残血真的吃不了他一个 Q。工作了，有点稳。他们活不长了。反了，反了，反了，反了。我他妈给打野当工具人当上了，应该他给我当的。是不是很冷？不要妨碍我。操，他这差一滴血。别回家啊。从不妥协。抓了破败还好，怪人小稳。这把刀是我的最爱。我的上路至少拿一个人头吧，没大了。无处可藏，这么他妈稳吗？必死！换线，换线，换线！又是一具阴沟里的尸体。
刀尖之上，这个一闪盾了。这个还是比较难反应的呀。你的愚忠对我来说毫无意义。哎，搞一波他！只有傻瓜才会为荣誉牺牲。有点难吃，说实话，铁男得先靠。好意。死掉吧。我操，巨可惜。有点傻逼啊，这英雄。走吧。游走于刀尖之上。帮吧，伤害有一点小吧，对我来说毫无意义。他 Q 的伤害感觉要虚一下。哎，我看不中他，你是不是赶不过来？只有傻瓜我就怕他给我上个大招，我就死了。速战速决吧！快走，快走，快走，快走！他们活不长了。关一个，没有机会打，你不打，我不打。哎，对我起杀心，我操！
这个塔我拔了。Shut down. Shut down. 我前面巨想搞这个打野，无处可藏，真的搞得我很亏。这把刀是我的最爱。操，要打这波铁男，来不及了，来不及只能等。哎，好像抢了呀！打招呼不能找你，玩这波不该打。只有傻瓜才会为荣誉而献身。Your turret has been destroyed.来，他们活不长了。说实话 Q 其实我打不太过了，就是一句阴沟的事。你还给我吃，加了。无处可藏。刚不在，又回中了。啊，吴大宇啊，兄弟！只有傻瓜才会为荣誉而献身。
技，刷刷翻过来碰一下运气的白象。我的了，相信哪里？但是还有抢有一手，抢两条龙，我还以为他要闪现 Q 呢。活不长了。不要妨碍我。啊，或者给也可以，这个二杀。说实话，你关个布隆都可以。说实话，点错了。完美开船。少了一波吗？丢不了。我蹭谁的局势啊？啊，我蹭笑的局势啊？我跟打野是互帮互助的呀，赏他们一个破盾吃一吃。啊！他出装有问题。心胸不出禅意的吧？我从不妥协。真的蛮无脑的。就一个，没回来，要不我削死这个人，给俺加个速，我追不上。游走于刀尖之上。还好吧。You have slain an enemy. Oh, 神装。
熊大刀闪现可以出去，龙位移可以出去，跟个墙一样吧，这个大招。可惜我翻不了。金身啊，一个金身，我操，怎么布龙在这啊？布龙在此，速战速决吧。先拿大龙，把这波线清了。CD 没好了，要么就关一个，再不关，鸡鸡。有点无解啊。